下的家，你今天还好吗？无论有多少变化，请记得走回家。昨天对我说的话，今天还记得吗？那些句句关心话，都是对你的牵挂。遇见你，喜欢你，只想和你在一起。想见你，很想你，猜不透你的心意，我不想放弃。一个屋檐下说出真心话，你的眼神诉说牵挂，在我心里悄悄说我最爱家，这是我最想说的内心话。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云在流浪，眼泪流下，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两人一起在那屋檐下。有人，我看你的手机安尼拢敲袂通啊！哦，手机落去啊？手机安怎落去啊？就家己无说你啦。哦，我打电话给你是要甲你讲一个好消息，我拄则接到通知，青亏案的款评通过啊！真实了？恭喜你啊！好消息，我第一个打电话甲你讲，就是阮妈拢毋知影呢。即马我总算会当放心啊！青亏案开始动工，公司的运作恢复正常，银行的贷款嘛顺利拨落来啊。然后律师整个替阮爸争取交保，感觉所有代志拢慢慢变好啊。有人，你敢有在听？哦，有啊。哪会感觉你无啥欢喜？公司有啥物状况是？无代志啦，就这2天，甲客户应酬，人伤济，头还有淡薄疼。是啊，我本来是想要找你甲我做伙去张俊清伊的服务处一转。你哪会阁甲伊联络啦？青亏啊，因为通过是有伊斗相共，所以我是要去拜访伊，甲伊说多声。我惊你会无欢喜，所以才想讲找你甲我做伙去啊。假使你若无爽快，就准拄线啦，另讲再讲。好啦，你去啦，人甲你斗相共，你去说多声嘛是应该。你感情是无要紧，无要紧，你想要去就去啦。后盖我才替你好好庆祝。好啊，安尼你较早等伊休困哦。再见。你后来去 KTV 问了啥款？店内的人讲是我家己离开的，嘛无人看到后来发生什么代志。这么伤寒吗？煞煞去啦，代志拢发生啊，继续调查嘛无意义。无手机啊，就无方便啊。我要先去买手机啊，然后紧转去休困。对啦。是安怎？我拢袂记我的车搁咧风高野外，锁匙拢无去啊。你真正是随便倒人呢。无你坐我的车去啦，你毋是要买手机啊？我想说载你去啊。好啦。请礼拜。张议员回宾来啊。恭喜你回宾，青亏案总算要动工啊。这条长迄通知我有淡薄毋敢相信，哪会这么突然啊？咱坐来讲。好啊。你嘛真清楚，无法度过关，关键伫议会，所以我趁这个出国考察，
说服几个议员，爱伊莫刁难这个开发案。不过掠准你出国无闲到3天，想袂到一转来，就甲我讲这个好消息。我有讲过啊，我会斗3天，都一定会做到底。尊亲，真正足多谢你的。免甲我客气啦。对啦，你妈身体最近好无？身体阁袂歹啦，律师正在替阮爸办交保，若是顺利，最近应该有机会会出来。我妈逐工拢来望阮规家伙仔会当团圆。安尼啊，恁爸要出来啊？前一阵仔真正足痛苦的，啥物代志拢无顺利，加在有你家斗3天。对啦，我甲友莲要结婚啊，日子若确定，我才放贴仔互你。到时阵你一定爱来哦。当然啦，我一定爱去食恁的喜酒，而且我这嘛是议员啊，这嘛是选民服务真重要的一部分。差不多要食暗顿啦，你甲张友莲因暗有闲无？我请恁食饭。友莲伊身躯无爽快，我叫伊先转去休困啊。安尼啊？啊你咧？有闲无？不要紧，无需要勉强，练功啦。好啊，咱做伙去，也毋过，互我请你。有影，真系好意思啦。你甲我斗3天遮尔多，一定爱互我请啊！伊啊若无，我会感觉袂得过。好，就互你请。你等我一下，我去看物件。这个袂歹呢，有3个镜头，翕相一定真水。小款，卖啦，我用袂关系，买甲正经共款就好。拜托诶，即摆换手机啊是一年换一支新的，哪有人换手机啊搁换旧的啊？用共款的较安全啊。好啦，无你替我拣一支，看倒一支上适合我。这个。这个，小款，我再看卖啦。啊，煞煞去啦！你着用甲进前共款的。头家，这位老先生讲要买这支手机啊。多谢你今日请我食饭，后盖我请。我请你食饭是为着要多谢你甲我斗3天。你请我食饭是为着什么啊？无理由，咱就袂当做伙食饭是无？滚生笑的，理由我等去想看卖咧。对啦，阿伯出来了后，伊敢有啥物暗算？什么暗算啊？恁爸做政治一世人，一定会想要继续发挥伊影响力。而且我听讲，也是有真侪支持者，期待伊重新出发。阮哪有想遐多啦？毕竟只是交保，讲这无啥好。清亏案才拄过关，公司还阁有足多代志爱无闲，加上阮爸的身体毋是真好，这段时间还是互伊好好休困静养啦。若有所在需要我斗3天做你讲，会当斗3天的我一定做。多谢你。你传信息给我，看感受会到。哦，好，传好。传好啊。小款，新手机的第一张相片，互你一看就欢喜。佮骗我讲手机内底拢是歹，无一张正常。这张明明真好看，你想要偷偷藏起来是？想偷偷藏起来，拢传互你啊呢？行啦，巴肚手枵的去食饭啦。好啦好啦，行啦。你敢毋是张友莲？伊边仔迄个查某囡仔是啥？看起来足面熟的。迄是因小妹啦。小妹？哦，迄个无血缘关系的小妹是无？进前佫差一点互一人误会是张友莲女朋友的迄个哦。无讲佫真正会互人误会呢。也毋过，你毋是讲张友莲身体无爽快，伫咧厝会休困，伊哪会出现伫遮啊？应该是有啥物代志啦，咱行啦。
啥？日子，我敢会当甲你讲一寡代志？什么代志？我问你，你敢真了解林家兄？伊咧外口做啥物代志？你敢拢知影？张有礼，哈？你到底想要讲啥物？好啦，我讲，你莫受艰苦哦。啊，着我今仔日毋是去外口踅踅，看到林家兄甲一个查某囡仔行做伙，而且迄个查某囡仔足水哦。哦，重点是林家兄佫专工换西装，甲伊咧厝内穿甲足凊彩模样，完全无共款。我看因有讲有笑，敢若真正着熟悉啊。了后咧，然后我就转来啊。哦，我转来了后，看到林家兄佫换原本的衫，你敢袂感觉安尼真奇怪？袂啊，哈？什么袂？安尼真奇怪呢？你哪会一点仔反应拢无？日子，你敢讲拢袂怀疑？林家兄讲国外有朋友来找伊，迄个人是毋是伊以前的女朋友？然后因又搁爱着对方，你毋是着互欺骗感情？看这个表情，日子即摆一定心内乱糟糟，你要起笑啊！日子，张有礼，迄是伊的私事，我毋是会想啊，管遐伊做创啥？我看你敢真好奇，你去问伊啊。也毋过好啊，出去，我要困啊。说落去，当作我大惊小怪，晚安。我出门啊。你跟我去翕相？对啊，阮最近在赶进度，case 应该得要完成啊。我中昼就要转来啊，恁家己食好。嗯。拜拜。敢讲工人家甲迄个查某的，真是亲像有理讲的是男女朋友。干小姐的钱已经入来啊！即个家早有你会到三工，真正会当遮尔紧就到手。咱等者要见的客户是，讲好是最后一届，咱到遮为止啦。工人家，你真毋是拢讲太运气好，爱加趁一寡？安怎？年岁大变无胆啊？我会记你嘛讲，即个做完，钱摕到手，你就要找一个无人熟悉的所在，重新开始。钱当然是愈侪愈好啊！你看咱连手配合得偌好，我要走，当然嘛爱加趁几笔啦，再走啊！啊无安尼啦，
过来 case， 我甲你对分，你嘛应该读一寡。Alice， 我阁甲你讲一解，我无想要阁行以前的路啊。进前的代志，是我对不起你。这个钱，嘛拢互你摕去啊。你敢会当帮我耍？袂用诶，这17万就想要赎身哦，我阁唔甘你走。高林姐，你听我讲嘛，咱只要阁做几笔生意，等于带遐钱去国外生活，就咱两个人做伙开遐钱，会用过得真快乐，真自由哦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。别再犹豫，天亮慢慢走回家，一起在诺言下。就咱两个人做伙开遐钱，会用过得真快乐，真自由哦。Alice， 不管你问我几解，我的答案拢同款。我无想要搁甲以前同款，我嘛无可能对你走。你是为着迄个家某？快弟，莫搁甲我联络。回民姐，这久无看啊，这久无看，有人敢有伫咧？哦，总监伫开会，也毋过应该你要倒来啊？你要入去等伊无？好啊。来底请。来。这咖啡是啥货啊？有人无啉咖啡啊？啊，迄是受到陈总监的影响啦。本来是陈总监爱啉，有一届张总监就买一箱当作礼物送给陈总监，想要到家己嘛调调啊。即马逐工来一杯吼是上基本的，有当阵会哪啉咖啡，哪开会讲安尼，会有即侪灵感的。歹势。拄则看你甲文琪咧啉咖啡，佮想讲你改变习惯啊，结果你还是点茶。哦，因为文琪买新咖啡，我替伊试看卖尔。哎呦，咖啡你要啉完啊？我明明顶礼拜才买的。你敢要啉一杯阮陈总监的上爱，我会当替你泡。好啊。也毋过我家己来就好啊，你先无用啦。哦好，若需要啥物，则做你讲。总监，回民姐来啊，伫办公室等你。哦，好，多谢。袂啦。回。
我的感情雷达，甲我的时尚感觉同款准，因两个绝对有啥物。因迄是兄妹，安尼，哪会一个细张一个细蛋咧？两生了也无成，因爸母搁结婚，所以变兄妹，就虽然做伙大汉。安尼就是青梅竹马，无怪哦。因看对方的眼神，因两个绝对毋若是单纯的兄妹关系。I'm pretty sure。我甲你讲，我伫街仔路看到张友莲甲一个查某会行做伙，迄是因新女朋友吼。我看因有讲有笑，敢若足亲密的，哪有可能是友莲小妹啊？你明明就咧问记者，为啥骗我过你到厝啊？拄要伫电话内底，为啥毋老实讲？你到底有什么问题？文琪是阮小妹，我就是想要知影你甲你小妹做伙，为啥袂当讲？既然安尼，归去分手好啊。文琪，遮尔多年来，我有一个问题一直想拢无，从以前到即马，你就无啥介意我，我到底是倒位得罪你？你想伤济啊！我毋是无介意你，我是对你无任何的想法。你甲友莲是毋是有我毋知的代志啊？因两个一定有啥物，或者是讲因两个真情有啥物，迄种亲密的感觉，我都骗人的。喂，慧敏，你咧倒？拄则阿敏讲你来公司找我。我有代志，我先转去啊。你安怎？声音听起来怪怪。无啦，你昨啥款？什么啥款？你昨毋是甲我讲，你人无爽快？哦，我昨后来回去好好困一下，即马无代志啊。慧敏，暗时敢要做伙食饭？咱去迄间你上爱的意大利餐厅啥款？毋免啦，我先挂电话啊。喂，为什么大家甲陈文琪做伙，拢要对我讲白菜？我倒来啊！
好人。电脑也无关。吼，我靠，有人无灵完嘛无冰，应该臭酸啊。丢啊！你咧创啥啦？真正无丢啊！林家兄，你当时转来？是你哦，我俩准是恁姊仔咧变数。恁姊仔咧？我毋知影，我拢无看到伊。中昼我搁家己买呢。安怎？无代志啊。电脑无关，牛奶无灵完嘛无冰，应该是走甲真赶。应该是接到大 case 走去开会。江林家甲迄个查某的入去旅馆，10分钟就离开，应该无亲像有你讲的是男女朋友。迄个查某也未走，应该是住伫个遮。江林家讲伊接的 case 是翕旅游的相片，哪会走去旅馆啊？煞煞去，我还是转去问伊好啊。想要趁钱的人遮尔多，收钱速度当然爱紧啊。你放心，我就了解江林家这个人诶，伊是绝对走袂去的。好啊，这个我拢知影。好，拜。你对我创啥？你是毋是误会啊？我毋捌你啊，我对你创啥？也毋过我捌你啊。你是江林家的某。你到底是要创啥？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一个屋檐下，今天还好吗？给我放开！你到底是要创啥？叮当，放手！停！上班了，进来。给我放开！恁甲雷公是什么关系？你是在阮阿兄？我搁掠准你会惊到的，可笑！哼！是毋是恁阿兄叫你来？江林家的钱拢互伊摕走啊！恁是来做歪帮伊耍？什么？阮阿兄叫我来啊？我是因小妹，阮的关系是平等的。搁再讲，江林家欠我安遐钱，毋过伊欠我是其他的物件，无法度走条总是爱还的啊。讲，为啥要跟踪我？想要知影我甲江林家有啥物特殊的关系是？看来你真是真介意呢。对，我介意伊，而且伊即马有家啊，无需要过以前迄款生活，所以我拜托恁，江妹的手势夜关帮伊耍。以前迄款生活，你真是毋知影江林家是啥物卡小呢？我甲你讲，伊对10几岁开始，就甲我对阮阿兄走跳，是阮集团内底第一等的骗人的高手。而且伊尤其介意骗查某囡仔，像你这款的，就是伊下手的对象。我了解即摆江林家是啥物款的人，你免想要使人滚。了解？你讲我了解伊啊？我甲你讲，江林家伊即马对你迄种好人的模样，拢是假出来。伊会留在你的身躯边，只是因为你有钱。
你毋对，已经毋是以前的江林杰啦。无要紧啊，咱真紧就会知影，啥才是对的。唔一定会。阮日子还袂转来啊？啊袂啊，电话嘛无接，嘛毋知影走去倒位。啊，无的确是迄种要开会开足久的工课，是有这可能啦。抑毋过会议嘛开伤久啊。丢你啊！你敢会记恁日子当时出去啊？我哪会知影？我起来恁两个就无离个啊！哇！哎哟，敢讲伊去军总里啊？哼！明明就足要紧，阁毋信你。伊军总话创啥？啊对。对哩，你有代志问我啊？讲，哎哟，就昨我出去啊，看到你甲一个查某行做伙，吼，阁足亲密的，我就走来甲阮儿子讲，结果伊就无啊无紧，敢若甲伊无关系，哼，结果家己也是足要紧的，偷偷走出去军装，一定是想要知影恁有啥物关系。等者，对哩，你讲看到一个查某甲我行做伙，系啊。哦，对有咧，你也毋较早讲咧，你敢知影迄个查某真危险啊？啥物啊？吼，真女朋友？毋是啦，刘婉若真是去找伊，就害啊！啥物害啊？我卡来啊啦！喂，水宝大人，你是走去倒位啊？那电话拢毋接，阮足烦恼你的呢。水宝。哦，这个就甜蜜的呢，哈？Alice， 那是你 ？Alice， 你个丢安怎？放心，伊即马真好。要毋过等者有好无，我就毋知影哦。我甲你讲，咩有袂来，咱代志甲伊无关系。我无办法啦，伊家去找上门的呢。我只好动手啊。Alice， 有话好好讲。你莫是伤害伊，你敢会当互我听伊的声，互我确定伊是平安的？高明哥，你莫过来，我等。丢啊！丢啊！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。喜欢你。你敢会当互我听伊的声，互我确定伊是平安的？高林哥，你莫过来，我等。丢啊！丢啊！喂喂，阮日子安怎？恁即马在演倒一出啦？恁日子互绑票啊？绑票！我打电话报警。我找人斗相共。无人。车敢是靠的人收集证据，恁伫现场家己较细腻。小款，敢有找到 Alice？房间内底无人，物件嘛拢快了了。Alice 应该是走去啊。安尼阮也知咧，敢知影伊伫倒位？阮有掌握几个 Alice 犯罪集团的基地，伊硬袂去抓人，一定会赶紧甲张小姐救出来。
袂呢。Alice 既然无伫旅馆，就代表伊有封闭。卡苏去掠伊，可能会害着丢我。对，我毋管恁敢有掠着歹人，阮只安全上重要。无啥是上靠的，可能是 Alice。喂喂，是我。 ，Alice 哦，你哪会挂电话啊？我拄则要联络你，拢找无你。卡你甲友爱手机拢卡袂通。我看才讲，用同一个手机啊，互警察来抓我。丢啊！伫你的手头，我哪有可能报警？你讲你要找我，有啥物代志啊？哦，就是顶个迄个干小姐，伊打电话甲我讲，伊即摆手头有一笔资金想要搁投资。干嘛呢？对啊，伊就讲啥物，伊拄甲2间厝卖掉，即摆有伫要2亿的现金，想要问咱敢会当开1、2份5000万的合约互伊。 2亿，伊有这侪钱哦。我嘛毋知影。也毋过伊讲有一寡投资方面的问题，想要问咱，希望咱会当见面讲。高林哥，你是毋是想要安尼甲我骗出去啊？哪有可能啦？由于我伫你的手头，你一定会派人甲伊顾掉的。我骗你出来有啥物路用？我考虑看卖。好。也毋过我爱先甲你讲清楚，即届交易我要分2000万，无着莫合作。挂电话啊！哦，林家惊，你甲伊讲啥物2000万，安尼伊一定无欢喜的啦。啊！可是我无甲伊讨钱，伊一定会怀疑这是圈套。高先生的判断是正确的。好，我知影，我先回报组长。组长，通讯监察科讲，迄通电话无法度追踪，即马要安怎？想要轻去妄动，等爱丽丝卡来。等，怪等。有心理想问啊，若是运气好，即个用会趁着2亿。安尼安怎处理这个查某？敢要杀伊？太医，安尼想无了啊！咱来算一点仔较好算。组长，请认得。多谢。两位，请啉茶。多谢。林家兄，我有代志想要问你，咱去房间讲好无？安怎？林家兄，即摆发生的代志，你感觉我敢甲阮爸讲？是莫讲啦，甲你的亲人讲，只互因加烦恼尔，对救恁阿姊无啥物帮助。也毋过，好啦，安尼你敢会当甲我讲，即马到底是安怎哈？啊，搁有你甲这个组长是安怎熟识的？其实是因主动找我的。啊，然后呢？我甲 Alice 真细汉时阵就熟识啊，迄个时阵就做伙缀阿兄，四界去诈骗。不过实在伫我了后，我就决定莫阁做迄种代志。后来 Alice 找着我，爱我替伊骗最后一届。迄个时阵，阮2个目标就是外口迄位干组长。干小姐，安怎？
我想要甲你讲一个， OK 啊，我打电话给 Alice， 伊应该搁在附近。有啥物代志问伊较紧啦。干小姐，莫安尼啦，就算身体无造成，嘛莫伤感情啊。刑事局国际刑警科，车长走一转。我是负责爱丽丝犯罪集团的专案小组组长。几个月前，我就注意到伊啊。伊才拄出来，恁就注意到伊，敢无羞憾啊？拄出来，根据我们警察的记录，这2年伊互抓起来，敢若互拐几工，因为证据无够，互放出来，伊根本就无坐假。后来，伊甲爷兄雷公一人行一路，这2年成立据点，找一个人加入，诈骗真侪有钱人。伊真敢巧，大概拢会当找到机会走去，是互警察真头疼的人物。所以几个月前，伊我成立专案小组，负责抓伊。所以甲我讲，用关2年出来，想要骗最后一届，然后退出，爱我甲伊斗相共，拢是在骗我。伊确实会想要离开台湾，这个伊会找你，应该是想要互你做替死鬼，这是伊条条用的手法。讲真是，你即马只有最后一条路会当行，就是甲阮警察合作，收集证据，协助阮甲爱丽丝抓起来。后来警察伫我身上放密录器，甲每一届我甲爱丽丝见面讲的话拢录落来。本来一切拢真顺利，我已经甲爱丽丝讲我要退出，警察嘛准备好势要甲伊抓起来。谁知影，恁儿子就安尼雄雄贴起来，甲一切计划拢用乱去。有哩，我真正足惊的，我足惊恁阿姊出代志。假使伊真正安怎，我一定无法度原谅我家己。林家兄，这个代志你若是较早老实讲出来，今日无得卡着，我是真正足介意恁日子。也毋过我发现。我愈介意，我就愈惊，伊知影我的过去，惊伊讨厌我。我甚至毋敢甲伊讲，我根本毋是啥物心态的耶稣，只是一个无才调的骗子。其实我想了足简单的。我想讲，替爱丽丝骗最后一届，我就会呢摆脱过去，回去原本甲恁日子的生活。谁知影，我互爱丽丝骗去啊，一直做唔到，我甲恁日子拖落水。我即马干的希望，恁日子会当平安回来。就算伊知影真相，伊会恨我、骂我、赶我走，我无第二句话马上离开。有哩，我是真正足介意伊的，我干的希望伊好好。电话来啊！组长，电话来啊！喂，通知跟小姐，明仔载中昼12点在顶街警察家见面。通知各单位准备开始行动，
这个一定要把迄个爱丽丝抓起来。是。我总算过倒来这间厝啊！对敌人上好，就是对家己责任。七国雄是会扣分的人呢。即摆当坐伫遮，然后有恁的陪伴，我就满足啊。伊只是一个退休政客，有啥物好惊的？有人，你看啥？灰白色墙面，画了几朵笑脸。当你卸下毛线，回到这房间，以前的以前都开始怀念。从一个屋檐，心里几种语言。当你在我门前，像不曾走远，过去都时过境迁。想你了，我真的想你了，好想回到那天你在身边，去听了像候鸟它飞得再远，终究还是回到那原点。